哎、欸，不好意思，突然变成我哈。对，好，那接下来就是，哎、欸，我自己，哎、欸，好，等我一下。哎、欸，欢迎来到那个 Google 开发者派对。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两点钟的议程哦。OK。好。今天的 slide 我已经放在那个网络上了，所以呢，如果你有手机，就可以用扫 QR code 的方式；如果你有电脑的话，就很简单，就 bit.ly/sakana， 因为我的 ID 是 sakana， 然后今天的日期20230730。好，好，那这个我就留久一点，因为今天所有的资料都在上面，哦，你全部都碰得到的东西。那等一下这个30分钟，就是一个非常世俗的30分钟，我们就是谈钱的30分钟，对。哎，对对对对，什么东西都是钱。哎，跟各位讲，我截这个图，大概就截了大概三四个小时。哎，对对对对，就是要跟大家讲说，哎，如何省钱，然后花了多少钱，然后呢，这些钱有什么痛点这样子。好，好，所以今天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这个 QR code 啊，就是实在在上面，好，实在在上面。OK。好，或是你下面有网址，就是 bit.ly， 然后呢，我的 ID sakana， 那20230730。我们要只谈钱，哎，钱很重要，哎，在云端跟地端最大的差异就是钱的控制，哦，对，老板用云端或老板在做叫你做什么事都说好啊，事后都跟你翻旧账说为什么花这么多钱，哎，好，那我们今天的 agenda 这两个，第一个我们在 GCP 上面怎么去做费用管理。好，怎么去做费用管理？然后呢，我们有哪些工具跟一些服务的优化的想法，大概是什么 ？OK， 好哦。那我先简单介绍我自己哦。哎，其实也不用，反正我就是很多社群的志工哦，不管是 Study Area 啊，还是 Google Cloud 台北。所以刚刚有些朋友讲说，哎，我们可以做一些问题的讨论啊。哎，最简单就是你如果去那个 Facebook 上去搜寻那个 GDG Cloud 台北，然后你在上面抛问题啊，理论上应该都会有人跟你回应的。哦 ，OK。就算没有的话，跟他偷偷讲，上面也有经销商，好不好？他们会很乐意跟回答一些问题给你的。OK， 好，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进到今天的主轴哦。好，所以呢，我们跟各位讨论说，GCP 上面怎么去做费用的控管？哦，其实最大的几个点，第一个点，各位一定要用的是什么？一定要用的是 Billing Account， 啊 ，Billing Account。好，那我们不是要简报吗？简单来讲说，你到 GCP 的时候，你可以点你的 billing， 就进到你的账单账户。好，哎，对不起，我很喜欢做田野调查哦。哎，这边有使用过 GCP， 让我知道一下好不好？好，很多嘛，对不对？好，好，等一下哦。刚刚不是很多人举手，对不对？好，不管你是自己用，哎，自己用一定用得到哈。如果你是帮公司用，你在公司在使用云端服务的时候，你有管到钱的，让我知道一下。啊，你看，谢谢谢谢谢。我跟你说，哎，这就是重点。我跟你说，如果你在使用云端的时候呢，你是传统产业的人，你就非常非常非常很多非常非常羡慕新创能使用云端。但是 Google 一定很爱你们，你知道吗？为什么？哦，因为我们超级羡慕在开云端机器的时候呢，你可以按照你的自由意志来开机，知道吗？你可以按照你的自由意志来决定你要开多大的机器。你知道这个在传统产业在使用云端的时候，这个根本就几乎快变成 missing impossible， 你知道吗？我们想想看，地端跟云端的那个思维很不一样，知道吗？啊，因为刚刚你看不是大家都举手吗？哎，我用过 GCP， 就跟管钱有关，哎，只有一两个举手，对吧？好，所以我想问一下，如果你们在地端如果申请 VN， 跟你老板申请 VN， 你们会怎么申请 VN？ 哎呀，先来个4G 八扣4G 八扣16G 24G 先来个速速口，对不对？哎，对不对？那是什么啊？就是反正就是很好的机器。不然说，我可不可以开个 GPU 来个 V100 啊？对不对？可以吗？老板就跟你讲说不行。我跟你讲，现在实际上我们公司有在服务的一个 VM， 还有什么知道吗？还有一扣两 G 的。各位要知道一件事情呢，当你在使用云端的时候呢，个人就是为了技术开发、研发、使用，兴趣使然，对不对？未来要得到一个好工作。那如果在公司，你使用云端，为什么？
要赚钱啊，对不对？公司的只有一个目的。然后最近 有一个口号叫做 "fin up"， 对不对？就是把牛血要去做一些 operation。好，那你要想看，那公司如果要赚钱的话呢？哎，为什么要用云端？好，我们在这边，我们先开个头。你什么时候用地端？什么时候用云端？其实应该讲说，你用云端最大好处是第一个 pay as you go， 然后我们待会讲，对不对？所以呢，你目前不确定你的 case、你的来源、你的客户多寡的时候，云端上就是要用的时候打开，对不对？不要用的时候关掉，最省钱嘛，对不对？哦，所以他说这个30分钟是非常世俗的30分钟哦。OK， 好，所以第一件事钱很重要。所以我跟各位讲哦，你们在公司导入专案的时候，跟地端完全不一样，因为地端呢、啊、很难掌控你的 VM 的 usage， 而且地端的人脸忙到不会说，哎，你申请个 VM 对不对？好、哦，四扣八区，其实你用不了那么多，下个月换 VM 可不可以？你这真的有想帮公司省钱啊、哦？地端的主机管理者也很难做这件事情，因为他要帮你换 VM 很困难，对吧？可是在云端呢，关机调规格。再打开搞定，对不对？你要换新的机器 ，OK， 对吧？哈，所以云端跟地端的 administrator 啊，哈，应发所有人呢，在控管这些东西就很不一样，了解吗？好，那为什么要先讲这件事情呢？第一件事情，所以呢，当你在云端上面的时候呢，你的费用是用什么？用所谓的账单账户，就是 billing account。所以呢，你如果是个人使用 GCP 的话呢，那你逃不掉嘛。所以我刚才说第一个就是信用卡啊，所以信用卡在上一个 session 如果你有来的话，在台湾我建议你用金融卡。现在台湾的金融卡就是什么银行啊、邮局的金融卡都会带一个信用卡的 ID， 对不对？这个在国外讲叫 debit 卡，对不对？ debit 卡就是说你是信用卡有钱才能刷嘛，对不对？所以你就弄一张你没有什么在使用的金融卡，里面只有300块。对，万一发生灾难的时候，你才有办法止血啊，对吧？哈，我们先把个人那个层面先切出来，知道吗？哈，要被盗刷，也被盗是超过300块，真的被盗了299，你就送他吧，因为当会有人不小心，对不对？哈，掉了一点钱，好。然后第二件事情呢 ，GCP 它在上面执行专案的时候，我们称为叫 project 哈，所以 GCP 的 project 就每一个 project 会对应到一个 billing account， 好，一个 billing account。好，但是用香港话来讲，叫怎么讲？重要，重要，对不对？重要，嘿，就是每一个 billing 啊，就是公司或个人，你可不可以有多个账单账户 billing account？ 这里要会应用，答案是可以。当你在使用 GCP， 今天第一件事情要很重要，你可以有两个以上的账单账户，也就是说，比如说你都是使用 GCP， 对不对？你可以找两家经销商，对吧？好，同一家经销商也可以开两个 billing account 给你。那你说这拿来干嘛？我们是讲一个讲钱很世俗的频道，对不对？好，那我们来个议程来看一下。我们在使用 GCP 的时候呢，各位知不知道？各位知道有一个关系叫做 free tier。就是免费使用额度嘛，对不对？对吧？哈，像 Bitcoin 啊 ，Bitcoin 怎样 ？Bitcoin 每个月的前一 TB 的资料是免费的吗？请问这是 based on 什么 ？Billing account 对，了解吗？所以你的 Billing account 上面有很多 project 的时候呢，这些 Billing account 的免费额度是大家 project share 掉的，所以什么？两个 situation。你有两个经销商 ，A 经销商跟 B， 等等，对不起，我先提醒大家，这里有经销商吗？不要被打，这有经销商吗？好，我假装没有。好，我们有 A 经销商跟 B 经销商，各位知道 GCP 跟 AW 最大差别是什么吗？你要切经销商，秒切。AWS， 你要你的专案，你的 AWS ID 要从 A 经销商变成 B 经销商，要让 B 经销商送一个 organization 的邀请函去做切换，而且中间会有落差时间。但是呢，在 GCP， 你只要在 billing account 选那个 project action， 然后呢 change billing ID 秒切，他连什么时候被你切他都不知道，知道吗？啊，可是这两个你都要付钱嘛 ，A 扣打用完就切 B 扣打。开始有感受到我们今天是个讲钱的议程了哈。好，
好，接下来，crazy 的可以拿来这样用，对不对？对不起，那个免费的都可以拿来用，对不对？好，如果你的公司有机会去跟 Google 的业务们要到，就是我们长兴合作，然后拿到 crazy 的，对不对？或是你可能去在外面找，他有 crazy 的，这个也可以切换。或是你发现 A 厂商切 B 厂商 crazy 怎么去用，这样你就可以知道，很简单啊，你的公司很多部门，对不对？某一个部门的经理去跟 Google 原厂要到 credit 啊，他一定会跟你讲说，我去要到1000美，这应该算我的吧，对吧？那你要怎么帮他操作？1000美打到 B billing account， 把他专案切过去吗？否则你们都如果都在同个 billing account， 1000美打进去的时候，里面有10个专案，好，了解吗？假设他的执行数据都是一样的，就每个人都会被扣100美。这就不公平了，知道吗？好，世俗的频道，好，所以呢，这边只是让你看说，OK， 那你继续来讲呢，他是用 BDO 来做识别，对不对？所以呢，你有 BDO account， 然后用 ID 来做识别，然后每一个专案就会对应到一个 BDO account，OK 吗？可以哈。我们这3分钟全部跟大家讲钱哈，一直讲很多钱，好。然后第二件事情。我这都有留网址，所以到时候你只要直接切就可以了。好，第二件事情呢，你点到某一个 VPN 刚进去之后呢，它上面就有一些功能。来这边就非常注意哈、如果你是管钱的人，第一个是 overview 就比较简单嘛，就是你账单多少钱啊，你有多少 credit 啊，对不对？这不是重点，重点是什么呢？重点是它上面有一些功能，其中有一个功能叫做 report 叫报表，对不对？好。请问，刚刚有很多人举手说：“我有使用 GCP， 对不对？”请问你们有看过你们的 billing account 的 report 吗？没差啦，反正钱都是爸妈给的，对不对？公司出的，我看什么，对不对？可是如果你是在管 GCP 的人，你在管 billing 的时候，你就必须要看，为什么？因为你在做 report 的时候呢，它这边会有两种 time range， 一个是发票的月份，一个是 usage date。对哈，所以呢，这边很重要是什么呢？第一个你会进来看的时候，就是突然哪一天突然觉得说，老板就说，为什么这个月费用这么高，对吧？大部分人讲为什么这个月费用这么高，然后呢，你就会进来看，所以他原则上有这个月、上个月、过去30天、90天，或是从今年到现在，或是制定区间嘛，对不对？如果你有在做一些什么电商朋友，你就会去调什么618、双11、双12，对，为什么这么高嘛？哈 ，OK。好，那要跟各位讲什么呢？好，要跟各位讲说，第一件事情，我先用红色这边哦。当你在观察 GDP 的费用的时候，重点不是观察总额，不是观察上个月用800美，这个月用1000美。你在管费用的时候，你应该去管到 service 或是 skill。就是你从800美到1000美的时候，为什么多200美？多在谁身上？你的老板、你的财委可能只会要求你说：“从800美啊，我们用数字比较好算哈。你从1000美到1200美多了20%，对不对？所以一般来讲，你在做费用变化的时候呢，你不是只是要去确认总额的变化，真正你要管 GDP 的费用的人呢？”你是要除了总额以外，你还去管 service 的费用的变化，就是你上个月的 VM 就 GCE 花了400块，这个月为什么变成420块，对吧？反过来讲哦，你上个月的 VM 就 GCE 花了400块，为什么这个月这么棒变成360块？老板就要求你把它找出来哦，为什么？你就要持续这样做啊。所以一般来讲，如果你只观察总额，什么时候哪一个月份你一定会被老板叫起来，跟各位报告3月。为什么这多了这一趴？为什么？如果你所有一切条件都不变，很简单，2月只有28天呢、3月有31天啊，把3除以28，对不对？你至少那个跳趴跳6%，但是 you do nothing， 了解吗？OK， 所以当你把你的维度，你把你的 group by 从 project 调到 service 的时候，了解吗？
从维度从 project 到 service 的时候，你的图片会变哦，就是从 project 花多少钱变成 service 花多少钱，对吧？你就会可以理解说，哦，上个月用这些服务，这个月多出来少了多少，多增加什么 service， 对吧？然后这个 service 开始变成异常，你才会再往下做什么？我看它的 skill 是同一个服务，对不对？同一个服务，假如网络服务，切 skill 的时候，它就会帮你分，都是网络收钱，它会帮你分 egress 或是 ingress， 流出去的服务进来的流量，对吧 ？CPU call 制定的 standard， 所以呢，你就会到 location 啊。为什么有 no grouping 呢？ no grouping 就是说，哎，你有去申请，比如说，政府有一些什么投资抵免专案啊，对不对？啊，你列那个 skill， 你不就是找打？不是，你不就是要很解释很多事情吗？ no grouping 就是我只给你，哎，我每个月份多少钱，对不对？我来做投资抵免的时候，我不想跟你有太详细的东西。然后你要更细的话呢， label keys。Label keys 举个例子，如果你用 K8S GKE 的话，你可以去列出说不同的 domain name， 不同的程式 application 各花你多少钱，够细了吧？很细哦，对不对？希望你不要那一天啦、啊、有的你肯定是不太妙嘛，对不对 ？OK， 好。然后呢，在 report 的时候，其实会有个勾选，就是你可以去，你要看真实费用的话，你应该要把 promotion 跟 credit 取消掉，它就是你的就是 list price 的花费。好 ，OK， 好，所以呢，等一下还会有个图告诉你呢。我原则上我在做 report 的观察的时候呢，我一律使用柱状图。为什么？因为那个折线图你会误会，好，等一下你会看得到。好，你也看得到，所以如果是柱状图就比较好观察、啊、到这边 OK 吗？ OK， 好，我们有很多聊天的机会。好，所以这个我讲之后，欸，所以呈现方式上面是折线图，有没有？下面是柱状图，你会觉得这个费用是多少？你会觉得这一块是多少？一般人可能会觉得是五块，有没有？事实上呢，不到一块。而且当你这个折线图，当你的 skill 你调整，这还是 service 哦，你还是 skill 的时候，你大概会有七八十个品项，那个曲线会歪掉，会不会均化？知道吗？哦，所以 report 的时候呢，哎、欸，我就是大概我都会用柱状图来观察，然后你可以把它下载起来，好、哦、，OK， 好，然后呢，你也可以针对个别的专案、个别的服务、个别的 skill 来观察。有的时候是因为要过滤完之后，你就出个报给老板，老板就是他花这么多钱，上个月、这个月，对不对？哦，人就是他杀的，他就是什么 ？OK 哦，好，来，这个最重要。刚刚是出了事的时候，出了事之后的分析，对吧？现在是什么？现在是他有个人叫 budget 跟 alert， 所以这个拜托大家。一定要设定你的 budget， 你的预算，你的 alert， 而且你要去多阶段来做告警。这个不是预设值哦，预设值我记得好像是50 100还是多少，以我们家来说，我要是50 80 90不到100就代表你的财务控管已经失守了嘛，对不对？知道为什么？一半的时候先让大家有个底，所以收到一半的 alert 代表什么？你会怎么样？我们都在讲人类行为，好不好？你收到预算已经达到一半的告警了，代表什么？你会干嘛？先看今天是不是15号啊？对不对？啊，万一你10号就一半了，你这个时候不去踩下刹车，月底死的就是你了吧？对不对？因为预算是你在控管啊，这时候去告警他，哎，你什么事情啊？10号就花掉一半的预算，你们是最近有什么新专案吗？做了什么事情？八十九十就是一定要围刹车的，有没有？就是他已经到月底了，来，但凡什么，或是你要不要往上报告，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的预算的八九绝对不会是100%，一定中间先会配合原本月份的时间先观察八十九十要踩刹车的。我跟你讲 ，AP 人把城市或是法服务开太大，老板一定不会骂他，老板一定骂英法，对不对？英法没管好啊，对吧？哈 ，OK， 好。然后呢？哎，
我们刚才说，哎、欸，那这样子呢？那还有什么？所以有简报嘛，所以有简报就会 link 在这边。所以 GCP 相对于 AWS Azure， 它有个最大好处是什么？最大好处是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费用输出到 BigQuery。那输入到 BigQuery 的好处是什么呢？好处就是你可以写自己的 SQL Query 法来去做个别的服务专案 submit 的方式来做分析。也就是说，你可以自己怎样，自己去针对那些 service 来做 service 的这些费用的一些成长率、下降率来做成报表。可以哦。各位知道管账很可怜的，我以前管账是什么？以前管账就是打开 console 按按钮。各位，你想想看，你在 GCP 有30个专案，每个月你要按几次？按到你疯掉，知道吗？好，我们现在先讲一下猴子怎么变成的，你知道吗？所以以前是猴子的时候，就是按那个按钮，然后后来他说靠腰，我每个月都哎，这在录影怎么办？好，没关系，我每个月都按这个，哎，后来发现怎么办？我要怎么进化？所以呢，哎，我们就发现说，这些刚刚的日期有没有 usage 都是透过 post 的路径，就是在你的 URL 的网址列有没有来做啊？所以我们就发现，哎，技能成长，对不对？把这 URL copy 起来，然后下个月的时候呢，改上面的，我就不用按按钮了吧，对不对？ copy paste。哦，接下来我发现哦，原来 Google 有一个这么好的东西，就是把你的 billing 这样 export 到什么 BQ 上面去，然后就按照你的需求来做。哦 ，OK。然后呢，这个就是很简单嘛，我们就透过什么？我们就透过在我们公司，我们那个时候就透过空 table， 还没做这件事的时候，我们就透过空 table。Infra 的人呢，要去写 BQ 的指令，然后结合 SQL Select， 然后把它存成东西。啊，黑暗时代，我希望你不要那个，但是有 BQ 后面还有更好的方法，所以这边就短暂贴一个哈。好，那刚刚讲的是 billing 对不对？啊 ，billing 的优化，接下来我们来谈一下服务哦，这个可能比较重要。好，看一下我的时间。好 ，OK。好，我们快速讲一下。第一个，怎么样去优化？第一个，如果你是在云端上开 VM 的话，开 VM 哈、哦，有几个想法，请你注意。第一个，请善用 VM 的 recommendation。各位有看过吗？你打开 GCE 的时候呢，会有那种很可爱的黄色小灯泡，没有？告诉你一个月可以省多少啊？打开的时候在专案最上面，他说：“哦，你这个专案你一个月可以省$500啊？你们有去省吗？哎，不知道。哦，所以呢 ，recommendation 呢可以帮你怎样？可以帮你去调整，建议说：哎，其实你两扣8G太多了，你要一扣4G就可以了。Console 可以做 ，Google Cloud 的 CLI 可以做 ，OK， 好、哦。然后呢？Gcloud 指令还可以帮你找闲置的资源，有没有 VM 打开都没在动的？我、哦、知道啦，这不是扣你的薪水啦，没关系啦，就 Let it go 嘛，都是黄色灯泡多寡，没关系啦，没关系啦，都好都好，对不对？啊、哦，对，第一个 recommendation， 哦，好重要。现在三个云端平台 Azure、AWS、GCP， 目前只有 GCP 可以把VM 的规格客制化，什么意思？我的客制化是说我可以配一扣4G，了解意思吗？其他两个云都是固定的嘛，两扣可能就要配4G，哦，四扣要配8G，哦，GCP 随便你，呵呵哦，就有 customize 这件事情，拜托你善用，好、哦，好，第二件事情。Instance schedule 就是定时开关机来结费，所以你要去设定定时开关机，就是把你的测试机、工作机、厂商的机器限定它早上9点，礼拜一到礼拜五早上9点开机，6点就自动关机。就跟厂商讲说，来，你做实验做什么事情，会不会超6点，或者你多少先报给我？好，7点以后就不会开了，假日也不会开。厂商那个 argue 就跟他讲说什么？好，你们公司如果六日都开冷气24小时，我就帮你开。好、哦，接案省钱，对不对？没错吧？哈、哦，好，继续。好，那接下来，机器的形态考量，哎，都是机器啊 ，CPU 的机体的算力都一样啊。但是你如果是做一些什么大资料，是 memory reduce 啊、压图啊，对不对？哦，然后呢，或是你有一些 queue 啊、pop sub 可以接的，这时候非常建议你用什么？哎，你用
Spot VPN， 它会有大概是六，就是四折到一折到两折的价钱。所以说你会看到哦，就是它的 Spot Price 跟正常的 Price， 你看0.055跟0.0088，够多了吧？好，可以用 Spot 就一定要 Spot， 拜托，这是云端的优势，好不好？好，再来，长期使用的节费。这跟很多 behavior 有关哦。怎么样长期使用？你会在云端开机有大概两种面向。第一个测试用途，开开就关，看有没有 spot， 好不好？那第二个是你提供服务就一定会开嘛，对不对？开的话呢 ，Google 有一个天然的优势叫 SUD， 叫持续使用折扣。就是你一台 VM 如果持续开30天，你的 CPU 跟机体会打七折，而且不需要任何承诺，什么一年三年的，知道吗？所以你单纯开 VM， 拜托放在 GCP 上面，你的 CPU 机体打七折，老板就觉得美败省钱，对啊。然后呢，可是如果你真的开很久，然后你又想要多折一点钱呢，你可以用 CUD。我这边 CUD 指的是 Resource Based 的 CUD。简单来讲说，你针对硬体的某个规格，针对软体的授权，你可以讲说，我会持续用一年或三年，它就会有比较高的折扣。尤其是三年了、啊，当然，但是要看你老板要不要绑三年，对哦。好，那 Flash CUD 跟 AWS 的 Same Plan 一样，我们暂时不记，因为我们今天讲简单一点。好，那我不知道各位知不知道，这种 Resource Space 的 CUD， 它是这个 CUD， 你可以承诺说我要用两扣四 G， 用一年，他帮你打折，或三年帮你打折。这个 CUD 承诺是可以 share 到哪边 billing account。就是你可以有一个专案特别做这件事情，然后让全部的 billion account 的机器同一个规格打折，这很重要哦。好，不是打骨折了。然后接下来，刚刚上一场有讲嘛，为什么要云端不用地端？云端跟地端最大差别是，云端你有信用卡、你有公司的账户的时候呢，机器就会源源不绝的冒出来，对不对？好，所以第三种节费是使用方式的节费。什么叫使用方式的节费？你平常晚上半夜就是没有流量啊，你为什么要开这么大的机器？就说我很凉，我只用 1% 的 CPU 这样，对不对？所以你可以用小的机器，透过自动扩展 Auto Scale， 你开小的机器，因为云端有一个很大的能力，就是什么？会它可以做平行扩展 Auto Scale， 一台不够用两台嘛。所以就测它两个新的。第一个，所以呢，你可以用很多很多小的机器呢，透过这种所谓的自动扩充力，像 MIG， 它就是你有个范本，对不对 ？CPU 高到平均到，比如说50、60、80，它就帮你载一台、两台，然后等到这个峰值过了，对不对？客人走了，它机器数量就缩回来啊，省钱，对吧？好，然后呢，接下来就是 scheduling base 的。schedule 就是排程扩充，就是如果你做电商，晚上九点就是那什么全员推播啊，对不对？然后这些什么啊，你可以考虑什么？你可以考虑八点半的时候先把机器数量增加，因为九点要大家抢活动嘛，九点半的时候就把它关起来。来，问题，假设呢，你们公司的业务是晚上九点会有大量的人流进来，对不对？那你会八点半的时候开一台机器，九点半关，还是你会让它持续开着？照你这样讲，我只开一个小时啊，我应该就是让它开一个小时，对不对？好，对不起，让我 bug 一下，这里有 SUD 打开之后，机器常开三十天，对不对？是不是打七折 CPU 跟机体，对不对？假设你每天晚上都有促销，你每天都加一台。相信我，有些细节你去算钱的时候，你会发现原来直接加一台会比加一个小时更省。算钱要算到这种地步，很可怜呢，你知道吗？很惨啊，知道吗？所以你可以按照你的使用方式，对哈，把机器切成小单位，透过自动扩充、排程扩充，考虑你的 SUD 来决定你的行为。OK， 好，再来。快完了，快了，不要紧张，我们都要省钱了。好 ，storage 这一个蛮阴的，不，这个蛮要注意预设的行为的。各位在使用 GCP 的时候，你们有用过 GCS 吗？就 object storage 存储，来预设它的存储的 location 啊，
在哪边 ？Location， 就应该讲说它的 resource type 啦。你没注意到？没有啦，我就名字很重要啊，大吉大利，就下一步下一步选台湾，就下去，对不对？啊、哦，如果你按照预设值，你可能会选到 Asia 这个 region， 它是可能 multi region。可是你所有的客户都在台湾，你去 multi region 干嘛呢？你为什么要付那么多一点点钱呢？对吧？好、哦，今年还有个洞嘛，什么洞？就是你们之前如果在开 VM 的时候，这个 VM 是 based on 某个 GCR， 就是 Google 的 container regions， 你是某一个 container 把它拉成 VM 的话，我跟各位讲，你在 GCR 上面的这个 GCS 它是 multi region， 你拉到台湾变成一个 VM 的时候呢，你就会有跨 region 的网路收费的 egress， 这个在今年价格调整很多倍。好可怜啊，管到这个，所以你要怎么办呢？你就要把原本在创造 container regions 的这个东西拿到 Google 新的 artifact 里面，就有个可以放 container 的 repo， 那个可以指定到 single region。 OK， 你看来这管钱很痛苦、哦、真的是好。所以呢，这边就大家去讲几件事情。第一个，你建这个 storage 的时候，你有需要用到 multi region 吗？你是放在你的 location 吗？你 location 你的储存跟你的机器是同一个 region 吗？会不会有跨网域要收费的问题？对吧？要不要板控 啊？管它的板控，功能很重要啊，一定给它 OA 下去啊，对不对？管你用不用不到，钱先付了再收的啊。哦，好吧，随便。还有 storage， 到底要用 HDD 还是 SSD？ 你说我们这么尊贵，一定要用什么 SSD， 对不对？哦。SSD 就用了就算了，哦，还怎么样？用了之后呢，然后机器测完之后，机器就删了，然后磁碟就放在那边，对不对？有钱就是任性，我就是土豪，有没有？你们有没有去过 computer disk， 把那个 USB 去找那个无主孤魂，知道吗？就是你开了一个 1TB 的 SSD 跟 HDD， 但是都没有人在用，对不对？啊，拜托拜托哈、哦，用 GCloud computer disk 的 list 把它抓出来吧。OK， 就一指令就一个指令就全部把你列出来啊！你要这样绿就会告诉你哪一个 HDD 目前没有被 VM 挂起来。哎，你要目视法还是可以的 ，Fine。然后你的 snapshot 跟 image， 你有没有去做管理？哇，上面竟然还有2017年的 snapshot 跟 image 耶，耶、yeah, ，对不对？六年前的 image， 你觉得可以用吗？哎，大概是不行的啊，对不对？你要不要杀了它？哦，去想一下，好不好？好，哎 ，BQ 重中之重，好、哦，很多人喜欢在，因为 BQ 真的是 GCP 的非常好用的大杀器，虽然它今年某一些 region 涨了一点钱，对不对？哈、哦，好，那你在使用 BQ 的时候呢，你在哪里用？啊、你说我台湾人爱台湾，我就一定要在台湾用啊，对不对？啊，跟你讲一下，台湾跟美国 region 的价格，哦，美国是台湾的87%，已经不能再低了，知道吗？哎，真的啊，我就直接列那个钱给你看啊。你开在美国就是 1TB 6.25， 开在台湾就是 7.19 啊。啊，你只要做分析啊，你为什么要开在台湾？你 Rotator GCS 丢到美国的 GCS 的 bucket， 然后丢到美国的 BQ 算就好了、啊。OK， 所以每个服务想办法找便宜的 region。除非是因为你的 end user 的 connecting， 你的 endpoint 是在那个 region， 对吧 ？OK， 好。然后呢，你的资料有没有 partitioning？ 有钱就是任性，我就一次要捞100 T， 对不对？我管它是哪一年的，对不对 ？OK 啦。哦，然后呢，最残忍就是这个其实有 project level 的方式去找出每个 user 在 BQ query 了多少钱。有时候新人来齁，你很怕齁，他说啊，我们来做模型，我们就 select 星星，哎，那他也不看那个预设出来资料，可以要多少资料，哦，下去的时候你就发现齁，这个月就喷很多钱，哦，然后呢，你要弄 on demand 还是 CUD？ 它其实还有一个方法，但是实务上比较不会去用，是你可以在 BigQuery 上去限制它最多能 query 多少个 byte。就是他如果真的是很大很多钱，那就按下去就没有效，因为不 valid 的 policy， 这个很重要，因为 BQ 太容易让你喷钱了，喷得让你就是无影无踪，知道吗？哎，
好，最后一张时代，最后一张时代。好啊，所以最后呢，我们那如果可以弄到那个，弄到那個，就是把费用 export 到 Bitcoin 嘛，对不对？好，那简单来讲就是说 ，Google 还有一个，现在还是哈，以前 Data Studio 是免费的 ，Google 都信守承诺，我告诉你，免费就是免费 ，Data Studio 免费就是免费，但是我现在推出了 Look Studio， 会不会收钱就 you know， 哎，但是它现在一般的还是免费啦，所以。你有这些费用的时候呢，你就可以按照你的你想要的方式呢，比如说专案的费用多少，然后呢单一专案费用多少，服务的费用是多少。我这个地方我还有做一件事情，就是我把那个每一个服务的费用变成上一周、上两周、上三周、四周、五周。哎，有没有人听到这个？为什么要这样做？你不是要去比较各个费用吗？对不对？用这样的方式，你透过像。就是 Look Studio， 我跟各位讲，这边有没有看到一个字叫 TWD？GDP 的 billing 上面都是美金啊。你老板会跟你问美金吗？不会啊，所以你就可以在里面算是，比如说乘上一个 normally 的费率，比如说30嘛，然后换成台币，对吧？哈，那为什么要观察前一周到前五周呢？因为 SUD 不是你持续使用30天会达到7折吗？对不对？也就是说，你会发现你的 VM， 你的 VM 哈，月初的时候最贵，月底的时候最便宜，因为 SUD 折扣的关系，了解吗？所以当你在这一周，我跟你讲，我 GCP 的费用是每周看哦，因为 GCP 很容易狂喷。所以当你有这个栏位的时候，你只要检查你的上一周跟第上五周是不是费用差不多，就代表这个行为是不是正常，知道吗？啊，不是都有折扣因素吗？回馈因素吗？所以你如果要知道上一周的费用的真正状况，在什么时候要查账？各位有去研究过这个吗？要在礼拜三的中午以后，了解吗？因为你的账单不是及时的，有没有？隔天才会帮忙把费用把它归档，然后你有 credit 可能会归档嘛，对不对？然后他帮你计算你的免费额度，所以如果以上一整周。你要算费用的稳定性，请到他的下一周的礼拜三的中午以后。不然每次跟老板报的时候，哎，怎么上礼拜不是报告我实现，为什么变12？啊，我上周结太早了，所以那个数字是变动的。啊，你马上就会，大家 ，OK， 好，然后呢，哎，接下来我列一些东西，这些东西非常可以建议各位用，那这个就麻烦各位回去慢慢点。啊，所以这边有 YouTube channel。怎么去做你的成本管理？哎，好看啊，你看这边有多少个？这边有，我快看不到进来啊，55个 YouTube 的影片，对不对？够你补充很多知识了，对不对？好，这样做还不过瘾，怎么办呢 ？Class Skillbus 这边有很多，对不对 ？Quest 真的有帮助，真的因为拿实做真的有帮助。好，所以这边我提供两个好 Class Skillbus 的。真的是有什么哈？回去真的哈，建议各位可以玩玩看。然后这边有一些 reference， 所以我对不起，已经最后章了，所以我现在回到第一个，再跟大家看一下，就是，sorry， 好，所以今天比较重要的是我们的时代都放在这边了，虽然后面也可能也会放了，这边有个 BIT 的 YSH Sakana 2023073，你今天时都再放上面，好，但是还是强调那件事情。请各位大德、哦、好好省钱、哦、好好省钱，不要让这大家污名化云端就是花钱啊，没有，好吧，好，谢谢大家，谢谢。